好，我是小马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。那前段时间呢，我在 ins 上发了一个赛包帖，就是有点嘚瑟的那种哈，没想到一下子爆了。好多朋友问你怎么不讲讲包王喜马拉雅？难道喜马拉雅不是爱马仕收藏的天花板吗？那今天的主角呢，就是这3只，是喜马拉雅的 BKC。那我会一次性呢回答大家关于喜马拉雅的所有疑问。疫情这2年多里，喜马拉雅 Birkin 从2020年初的1000多万日币涨到了2000多万，快3000万日币。那市场价呢，甚至翻了1倍，折合人民币呢，大概是60多万人民币，然后涨到了快150万人民币，可以说是暴涨了。那我记得呢，当时有一个姐姐想入手一只 Birkin 30，就犹豫了一下，2个月后呢，价格呼一下就涨到了100多万人民币，之后呢，就再也没有下来过。我记得疫情之前有段时间，网上传言说2020年喜马拉雅会停产，当时市面上喜马拉雅的数量相对还挺多，所以是不是出于营销的目的传言，大家要注意甄别了。那不过呢，以现在市面上流通的数量来讲，我觉得价格是不会再降下来了。首先，专柜的产量确实少了，市场上流通的量也感觉少了一些。但大家可能出于保值的目的，对顶级的珠宝啊、手表啊，还有喜马拉雅包这种顶端产品的需求却增多了。那这2年呢，我遇到的喜马拉雅基本上是 C 刻印，然后最新的呢是 Z 刻印和 U 刻印，还有之前的叉刻印。我觉得将来喜马拉雅产量大幅减少的可能性是有的，但永久停产的可能性不大，也可能会停几年再复出。像之前的影子包啊，还有 KD 豆啊，之前都是绝版的，但是过了10年20年就又复出了。都说喜马拉雅是爱马仕收藏的巅峰，买包买到一定程度，必须拥有一只那种执着。太年轻的女孩呢，看她觉得那么有一点老气，那30后半到40多岁的贵妇心中呢，喜马拉雅确实是买包的终极梦想。觉得买了这个包呢，其他包就是调味料，最顶端的都已经买了，除却巫山不是云。如果你是爱马仕的发烧友，或者经常看我的视频，会发现比喜马拉雅更稀有更值钱的包还有很多，比如全黑呀、全白的小房子，然后羽毛或者是钉珠材质的那种特殊款，就是要阅包无数才能一眼识别收藏款。喜马拉雅呢，我觉得更偏向使用款的最顶级。那刨开它的收藏价值呢，喜马拉雅也是爱马仕包里性价比很高的商品，不是凡尔赛哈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一旦入手，贬值的可能性就不大。现在的市场价是不是最高点，永远没有人100%可以判断，还是要看你对商品价值的判断点。但买包纯粹作为投资的想法，我个人是不太建议的。我觉得买包首先要自己喜欢，拿来使用，或者那种像古董包级别的呢，要拿来收藏，有拍卖的价值。毕竟买个喜马拉雅供起来，还要考虑保存不当，包身会不会变黄。如果你是考虑自用，将来有转手的可能性，那我这里有一个小小的建议。那比如说像这个底钉的保护膜呀，还有就是这个5金的保护膜呀，是尽量不要撕掉的。然后包的里边呢，用的时候尽量要放一个内胆袋，尽量呢让它接近于一个未使用品的状态。尤其选择是25厘米的小尺寸，转手时至少是不会赔钱的。喜马拉雅最早出现在公众视野是在2010年让保罗高缇耶执掌的春季大秀上。在那之前的2年呢，喜马拉雅包的存在只有极少数爱马仕的顶级客户才知晓。第一款喜马拉雅是 Birkin 30，接着出了 Birkin 35，小尺寸的 Birkin 25呢是几年后才推出的。那这个系列最大的特点是从这个岩石灰到雪白的这个部分的渐变，象征着喜马拉雅雪山。要呈现出来这个效果，对打磨和染色的工艺要求是非常之高，确实还是挺好看的，干干净净的，非常的高雅。
那每个颜色的鳄鱼皮包呢，都有各自的特点。J5 天方夜谭粉很耀眼，6Q 翡翠绿非常的贵气。喜马拉雅的气场站在那当中就是 C 位，有一种雅而不俗的高贵感吧，能把别的颜色比得有一点俗气了。喜马拉雅还有一个亮面的前身，就是这一只青瓷色的渐变的鳄鱼 Kaylee， 这是最早90年代初的古董包了。到现在看呢，还是像青瓷一样的通透，玉石一样的颜色，很特别。那最早的爱马仕鳄鱼皮包大多是黑色呀、咖色那种深色系的，当时染色技术还是比较落后的，彩色的包呢会显出鳄鱼皮自然的底色。这个青瓷渐变色是爱马仕的一次工艺创新，本身产量就极其少。2008年喜马拉雅推出的当年，这个包就绝版了，所以也被称为老版的喜马拉雅。现在的喜马拉雅除了这种雪白的，还有呢一个是橙灰色的版本。我感觉40-50只喜马拉雅里才有1只是灰色的吧。有机会遇到颜色和纹路都好看的，我一定会收藏1只。那有朋友问我，喜马拉雅包怎么分优劣？没有1只包是一模一样的嘛？是不是两边这个咖色的部分颜色越深越好？包的纹路有没有什么讲究呢？其实是没有优劣之分的。那首先皮质的纹路没有太大差别，主要的区别呢在于染色，就是这个咖色的面积，然后深浅的对比度是不太一样。我个人喜欢像这种黑白分明的，就是这里两边的颜色深一些，不想要那种脏兮兮的感觉，但也别黢黑的。有的人喜欢两边稍微浅一些的，然后对比不那么鲜明的，这样过渡呢感觉更柔和更自然。所以完全是看个人的喜好吧，看眼缘吧。深色的这个面积窄一点的还是宽一点的，只要你看着顺眼就好。那刻印的话呢，和买其他的包是一样的，肯定是越新越好。那也有人问，现在爱马仕工匠的做工是不是不如以前了？或者是以前老刻印的包做的比较随意，没有现在的更规范了。我觉得至少在喜马拉雅身上是都没有吧。就是一路买下来，鳄鱼皮我感觉比以前的，就是也可能是心理作用哈，感觉薄了一点，好像不那么结实了。不知道是不是为了让包更轻一些。那现在刷小红书呢，有种人手一只喜马拉雅的错觉，实际上这个系列还是非常稀有的。我感觉100个鳄鱼皮里呢，顶多有1个是喜马拉雅的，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比例。那 BKC 这3只里面知名度最高的呢，肯定是这个 Barking， 然后产量最少的是康康。为了形象一点，给大家打一个不太准确的比方哈，假设有20只喜马拉雅，那可能其中14只是 Barking， 然后有5只是 Kaylee， 有1个是康康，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比例。这是我自己的一个粗略的印象哈。那在日本专柜没有配货比一说，但普通的 VIP 只能拿到一般的鳄鱼皮包，只有 VVVIP 才会被 over 喜马拉雅。购买履历可能要达到1:10，毕竟 SA 也知道这个包的市场价值嘛。喜马拉雅 Barking 25在专柜的定价呢只有820多万日币，那比普通的2点的鳄鱼皮呢只贵了1点。那出了专柜，市场价就翻了3-4倍，等于1个喜马拉雅就能换3-4个普通鳄鱼皮的 Barking 25了。那我手里的这只30的 Barking 呢，专柜定价大约是920万日币，比25厘米的贵100万日币左右，但它的市场价却便宜400-500万日币。那25厘米的小尺寸呢是更少更人气，市场价值呢也更高，不过价值上涨，这2个尺寸一起涨。那35厘米的 Barking 喜马拉雅比25和30的产量少之又少。这个尺寸呢，我的身高呢有一点驾驭不了，但我也会选择囤1只的。如果你是适合拎35厘米的气场，遇见的话，我觉得可以拿下。那喜马拉雅的 Kaylee 呢，是在 Barking 之后推出的，有25、28、32、35这4个尺寸。Kaylee 35是最新的尺寸，2020年之后才有，比较的帅气，适合很时尚的男士。那4个尺寸里呢，数量相对来讲感觉比较多的呢，是小马手里的这一只 Kaylee 25厘米，它小巧玲珑，人气度也是最高的，市场价值和喜马拉雅 Barking 25相当。当然 Kaylee 呢比 Barking 的数量要稀少很多很多了。
那喜马拉雅的 Kelly 呢，也是配有一条肩带，然后一个这个锁头钥匙，然后但这只呢，它的肩带是深色的，然后这个锁头钥匙呢是浅色的。不过有一个例外，就是钻扣的 Kelly 呢，然后这个部分是单环的，没有肩带，大家认为是什么原因呢？那说到钻扣喜马拉雅，它的市场价值是在普通喜马拉雅 Kelly 的翻倍以上，要300多万人民币。那它的包扣和锁头上一共有10克拉左右的钻石，镶钻的部分用的是18K 白金。一般想买喜马拉雅的人不会一下买只钻扣的，买的人呢可能是王室贵族或者本身喜欢钻饰的人，好比戴手表，更喜欢戴只 bling bling 那种感觉的。比喜马拉雅 Kelly 还要稀有的是，就是这只喜马拉雅的康康。康康深藏不露，看着不是最高调的那一个，实际上这3只里边真正有资格进入到我后面极品包柜的，那就是它。喜马拉雅 Birkin 和 Kelly 不管怎么贵怎么稀有，我觉得有钱还是可以买得到的。但等到一只康康就完全要看运气。这3只如果选择留一个的话，我肯定是会留康康的，可能是因为它的做工难度更大更复杂，所以产量更少吧。喜马拉雅的康康只有24厘米和长版的 A 浪，它的市场价跟 Birkin 差不多，都是100多万人民币，只是数量凤毛麟角。一般只有拥有喜马拉雅 Birkin 和 Kelly 的人才会考虑凑齐康康。也正因为喜马拉雅康康的知名度和人气度没有 Birkin Kelly 那么高，专柜没有专门给它做定义。也许今天刚好赶上出了一个喜马拉雅是康康 ，offer 给你的就是康康了。那有的贵妇呢拿到了这个包不想要，就会拿去拍卖会拍卖。那别的入手渠道呢就没有什么了。喜马拉雅 Birkin 和 Kelly 市面上中古店偶尔能搜到价位合理的，在专柜呢那就是一个等，肯定不可能一下拿到喜马拉雅，要从普皮到稀有皮，然后买到一定级别 SA 才会暗示你最近要来一只喜马拉雅呀，要做一些什么样的准备呀。拍卖会呢也是一个入手的渠道，通常比市场价要高很多，甚至拍出2-3倍的价格。但最近一次佳士得的拍卖会，喜马拉雅表现平平，让人感觉很意外，但也不意外。有朋友问，这是不是代表喜马拉雅要降价了？我到底现在要买还是要等它降价呢？降价应该不会降的，因为它的市场价值并没有变。佳士得的课程呢，可能该有喜马拉雅的都有了，所以它的期望度就没有那么高了。但它新的课程又没有及时的更新。那现在很多30多岁想买喜马拉雅的年轻人，那也相信网络平台和一些中古店，因为信赖度和竞争都已经做起来了嘛，所以大家更愿意选择这些渠道购买。那喜马拉雅下半年的市场趋势预测嘛，我觉得会稳定在目前的这个水平，可能会在10%以内的小幅度增长，但像涨30%、40%这种的可能性，我觉得不太大。所以想要的话，建议还是现在买吧。那除了 BKC， 喜马拉雅系列还包括 Plume、Lindy、Kelly Ado、Kelly Dance， 还有手环、马靴、拖鞋等等包款和配饰。这些产品呢，大多只能是通过爱马仕的地平线部门私人定制。这个部门呢，和普通马蹄印定制的部门不同，是专门承接大 V 定制需求的部门。像一些奇形怪状的包，爱马仕新店开业镇店的超级限量款，都是这个天马行空的部门创作出来的。如果大家有兴趣，我稍后再拍一期视频。那好了，今天我把爱马仕喜马拉雅里里外外聊了一个遍。还有什么疑问，大家欢迎在下面留言吧。你喜不喜欢包王喜马拉雅？如果只能拥有一只，你会选择哪个包款呢？让我知道你的答案。关注小马，看更多爱马仕收藏干货。我们下期见。